作家伙，你家伙，你们两个挺家伙，你跑得快吗？哎呀才有你了吗？我也，哎呀，你俩应该多那个活动比。我俩小吗？哎小弟弟吗？你两个为什么？哥哥在这做的兄弟跑啊！我也是为了哥哥你们两个的健康嘛，多工作去检测不去。咱们一会儿就吃肉呀！哎，别看，那个以后别我个人了，干活缺货呢，这个孩子没看着，除了多加点货，你家把的再加加，然后到位了，这个语速快，一会儿就好了。你饿的话稍微忍一忍呗，一会儿就好了，别着急，别着急。还把这兄弟们干活的兄弟们都饿了，我哪也行了。